Nossa, é terrível. Tá bem bagunceira. E olha o povão. Trem mais velho que a gente já viajou, quer sentar lá。Ó, e ele é um pra frente do outro。这对巴西夫妇是国外知名旅行博主，以真实记录的拍摄手法赢得广大网友喜爱。从西方媒体的报道中得知，中国不仅封闭而且十分落后，秉持着实地体验才有发言权的理念。这对夫妻把镜头对准了中国。视频一开始，夫妻俩出现在张家界火车站，说是在中国见过最小的车站，但这个规模仍然比某些国家的机场还要大。他们今天要乘坐老式绿皮车前往重庆。Ó, é um trem que já até aqui de fora já dá pra ver que é mais antigo e foi muito barato, foi andar 6 horas e meia, só mais ou menos aí $10, né？ 刚一上车，这对夫妻就震惊了，车厢过道十分拥挤，座位也显得有些破旧，桌上甚至还有上批乘客吃完的泡面桶。看着这辆年代久远的绿皮车，他们不禁调侃起车的年岁，估计比他俩加起来还要大。列车在嘈杂的环境中踏上了旅程，坐过绿皮车的宝子们应该知道，车轮会间歇性发出咣当咣当的声音，这让夫妻俩不由自主地联想到印度火车，称两者并没有太大区别。原本他们并不相信西方媒体报道的内容，但经过这次乘车体验，他们不得不重新评估对中国的认知。怀着到印度的心情，两人走出车站，本以为会见证脏乱差、垃圾满地的场景，但眼前宽广的通道让他们直接愣住了，两人甚至一时没找到出口。É muito grande, velho. Não dá nem pra ver o final do negócio. 索性在站外成功打了一辆出租车，透过车窗看着外面雄伟的建筑群，他们不禁为刚才的武断汗颜。这哪里是西方媒体描述的落后地狱，明明是领先世界的梦幻都市。来到酒店门口，丈夫被车辆的标志吸引，声称从来没见过这个品牌。Aquele, não sei se fala BYD, BYD.Um carro que até no Brasil tá vendendo agora, também já tem um tempo, eu acho. 他感慨中国电动汽车已经普及全世界，这才是未来的发展趋势。来到酒店房间，干净整洁的布局非常熟悉，里面甚至还配备了一张沙发，墙上的大屏电视让丈夫非常兴奋，他终于可以看心心念念的足球联赛了。卫生间里则是配备了智能马桶，妻子坦言，即使在发达国家的日本，也没见过这么高端的设备。经过半天旅行，两人早已饥肠辘辘。丈夫在软件上点了一份外卖，而送餐竟然是由机器人完成。这种高科技一时让他们摸不着头脑。妻子回房打了前台电话，才知道要输入取餐码，这让他们感觉真的处在了未来世界。丈夫好奇机器人是怎么乘坐电梯的，便一直跟到了电梯口。机器人好像知道哪部电梯是上行或者下行，门打开后便自行进入了。两人和他打招呼，甚至还做了回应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化身白衣双煞的夫妻俩来到解放碑，这是重庆市的地标性建筑，广场上人流如织，十分热闹，拍照留念的更是数不胜数，甚至还看到了一场电子竞技比赛。娱乐项目和设施普及到这种程度，中国怎么可能是落后国家？两人走进附近一家商店买水，当付款时，妻子体验了从未尝试过的方式，掌纹付款。E apareceu lá, ó, 2 e tá pago, ok? 谢谢。这是他们昨天晚上研究的成果。中国移动支付领先全世界，不仅有掌纹，还有刷脸付款，并不像西方媒体报道的需要植入芯片，而是采集面部和掌纹的独特信息。这种科技更难被伪造，也大大提高了账户的安全性。你好，你好，我爸。他们来到魁星楼屋顶广场，这也是重庆必到的打卡地之一，因为在这可以体验8D魔幻城市的独特视角。你以为是身处平地，实则是在22楼的楼顶。夫妻俩都被这个设计震惊了，原来楼房还可以这么挖。他们决定前往真正的地面，通过电梯来到一个车库里，但走出来竟然还不是地面。你这个操作，你要把我整死！接下来丈夫叫了一辆网约车，准备前往下一个目的地。待上车后，他们又震惊了，车上竟然没有司机，这是一辆完全自动驾驶的出租车。夫妻俩刚坐上时还小心翼翼，对它的安全性心里直打鼓。等平稳行驶了一段时间，他俩才放下心来，原来是自己孤陋寡闻了。智能出行才是未来世界的标配。他们来到重庆轻轨李子坝站，这里是网上有名的轻轨穿楼打卡点。对于他们而言，这样的设计简直不可思议，因为火车往往伴随着震动和噪音，就像昨天他们坐的绿皮车一样。
在这种环境里怎么能正常生活呢？但当列车呼啸而过时，整栋大楼却稳如磐石，噪音也被有效控制在极低水平。这种现实真的颠覆了他们的认知。Que doideira, velho。时间来到晚上，两人打车来到洪崖洞，眼前的景象让他们几乎屏住了呼吸。吊脚楼群被暖黄与橙红的灯光裹住，层层叠叠的眼角映在嘉陵江面上，像把《千与千寻》里的汤屋搬进了现实。妻子的逆天颜值也吸引了小姐姐纷纷合照。Fashi. Wow. Fashi. Brasil. Yes, of course. Yeah. 妻子坦言，她已经爱上了中国，这里没有西方媒体刻意抹黑的落后，而是处处充满领先世界的未来科技，人们也非常热情友善，让他这个初到中国的老外感受到了亲和力与包容性。他们将用真实的镜头记录多元的中国，把西方媒体的滤镜彻底打碎，让更多有人见识到真实的中国。